嘿嘿，我给土佐一个虚空之力，现在土佐已经有三个虚空之力了，马上就可以带领虚空军团打败卡卡了。卡卡，你快投降吧。谢谢你比比东，我不会忘记你的。我给卡卡一个起源之力。土佐，你别高兴得太早，谁先收集完能量还不一定呢。谢谢你小五，我们一定会战胜虚空军团的。我来了我来了，我给卡卡一个虚空之力。哎呀，怎么放不进去啊。哎呀，五六七，我不能使用虚空之力，我需要起源之力啊。可是我没有起源之力怎么办啊。哎呀，那你快向小朋友们借一下起源之力给卡卡吧，不然卡卡就打不过土佐的虚空军团了。小朋友们，你们借给我一个起源之力吧，谢谢小朋友们了。太好了，小朋友们都愿意借给你起源之力。太好了，我的能量又恢复了一格。可恶可恶，谁能来帮帮我呀。我来了，我给土佐一个虚空之力。干得漂亮。啊，怎么会这样，我的能量怎么没有了。当然是小朋友们给你发送了炸弹能量，把你的虚空之力都炸没了。可恶，现在卡卡的能量居然比我多，不行，我不能输，恢复之力。嘿嘿，我的能量恢复过来了，现在只要再有一个人给我虚空之力，我就可以补充满能量统治整个大陆了。土佐，你竟然作弊，小朋友会发狗头惩罚你的。哎呀，土佐马上就恢复全部能量了，我还差三个起源之力，这下可怎么办啊。我要给土佐虚空之力打败卡卡。太好了，这一天我等得太久了，出来吧虚空军团。我们就这样失败了吗？还有别的办法吗？还有最后一个办法，虚空之力和起源之力合在一起变成方晶合力，合力可以战胜一切黑暗力量。伙伴们，快发送多多的方晶合力，我们一起帮助卡卡打败虚空军团吧。伙伴们，我们一起守护童话王国吧，